原神现在的优化可是真快呀，尤其是今天这波优化更是优到我心坎里了。首先就是这个罗盘优化，这是我近几次最喜欢的优化了，它增加了能追踪的宝箱线索，比如现实挑战和未护送归位的仙灵，现在用罗盘都能找到了，这太实用了。尤其是仙灵，之前元素视野那条线我根本找不着，这回可好了。然后是罗盘和神童共鸣石，可以按地区自动切换了，之前你要带着离月的寻宝罗盘到大塔不就不能用了吗？这回新增了个快捷替换功能，就可以自动切换丝滑使用了。还有部分元素反应技术伤害上调，调的是超载、超导、感电和碎冰反应的技术伤害。这太久没温习提瓦特告的元素论了，我都忘了超导是什么和什么反应了。但是碎冰的伤害要提高了，我还挺开心的，因为我还挺喜欢菲比尼克尤拉的。这么美丽的角色，不要只做仓管呢。但是调高了多少还没说，希望能多调一点吧，让仓管角色有上场的机会。最后是陈歌湖商店，可以购买已经获取过的木材了。王叔叔用的 CD 也从15秒降到了5秒，原户玩家狂喜。剩下的优化我就不赘述了。总之这次优化我很满意，继续努力呀，小圆。